But the fire is so delightful. Since we've no place, to go. 我回来了。我这头发有点乱。现在是下午的4点，快5点了。然后我准备今天要去插个花。今天插的花呢是圣诞树，所以不算花。好了，那我现在要准备出发了。要先叫一台 Uber。好，等会儿见，拜拜。我们到店里了，今天要插的是小圣诞树。插花之前先吃一口火龙果。感觉比我想象中难。我见过，拍给我拍，拍照，你们拍给我拍。你再说一次，今天怎么了？就是有一个小男孩非常可爱，他特别喜欢你。然后他进来的时候觉得特别冷，他从德州来了。然后现在他就说不冷了。然后他画了一朵特别可爱的小花，画了好久好久。然后他说他拥有了你就拥有了全世界。然后放了我一束花。今天收到了一名陌生男子的花束。我刚纠结了很久很久，我决定做红色的。红色的，因为我刚刚看到另外一个同学他做的橘色的很可爱，但是我最后决定，我觉得红色还是比较圣诞。后面这个同学做的也是，你看，这只，然后再加一个红色的蝴蝶结。感觉 very cute， 虽然橘色也很可爱，但我觉得好像红色比较配我今天的口。现在7:13，然后我已经大致上这个行动结束了。我的圣诞树是插的比较整齐的吧，算是没有那么。奔放，很可爱，还像一个小熊，是吗？我好胖。然后我今天插的是红色系的，可以放小熊，还有小猪，还有圣诞老人。这个也可以粘吗？现在在粘，没有啊，热熔胶的部分。我的花艺课同学还有运镜，我的天哪！是的，运镜。看一下这个球，这个球球可以放哪？我随便放一个可爱的地方。你可以大大小小把它搭配起来，看到好像掉了一个蛋。粘这里好吗？好的。感觉背我的背面这边背面比较胖。我们要吃喷雪了，小贾哥，你是什么鬼帽子？嗨，我是烤羊肉串的。哇，这个圣诞树好大啊！没有那么多粉色。哎，我觉得这个好可爱，这个是橘色系的。那还有别的颜色？嗨，我回家了。我现在是半个瞎子，因为我刚刚把隐形眼镜摘了。然后我这个眼镜镜框呢，只有100多度，因为是我妹给我的，所以我就是半个瞎子，因为我大概有300。今天就这样结束了，现在已经是12:14，然后明天8点多我要出门去跟同学借琴。因为我琴留在北京，然后我的小圣诞树回家啦，哎呀。
这圣诞树呢可以活一年，所以我非常的开心。我准备买一些小小的那个小灯泡，就是围在这个上面，然后它就可以就是一直坚持到明年的大概是11月左右。它反正它可以活一年，我还挺满意的。就是天哪，我的东西掉，我桌上现在是满满的化妆品。我要说什么呢？我要说什么来着？好 ，whatever， 我忘记了。反正这个圣诞树就是可以活一年。然后，对，我刚刚本来要讲什么来着？反正它可以活一年。对，我想起来，就是这一个小圣诞树呢，是继那个上次做了鸟笼插花以外我最喜欢的。因为它看起来好像就是我没有想象到会这么难，因为它这个每一个小的东西都要自己插上去，然后根据你插的形状和长度还有层次去决定你这个圣诞树是大还是小，你这个圣诞树是比较胖呢还是比较瘦。所以在我看来我觉得是非常有难度的，我还是挺喜欢的。对，算是继上次鸟笼插花之后最喜欢的一个作品。好的，那今天的 vlog 就到这里结束啦。还想说什么呢，就是上一次更新 vlog 是两个礼拜之前，然后我认为两个礼拜更一次 vlog 我自己是还觉得蛮舒服的。然后最近也是比较忙，依旧还是很忙，所以此刻的我就是一个时差非常混乱的一个阶段，但是陆小葵会继续加油的。好了，那今天 vlog 就到这里结束了，希望你们喜欢我这一次插的圣诞树，然后也祝大家圣诞快乐，拜拜。Finally say goodnight. How I'll hate going out in the storm. But if you'll only hold me tight, all the way home I'll be warm. Fire is slowly dying, and my dear, we're still goodbye. Long as you love me so, let it snow, let it snow, let it snow. I love you, 张导。Yeah.